Can you sell it or just tell it? Cause I need to know. I said you try it, then you buy it, then you got to go. Take one from the front and put it to the back. Give it a flick that does the trick. I think you got the knack. Take one, two, three, and into this. One, two, three, four. Final one, make six. Like a Christmas tree. He said, I can't believe what I did see. He said, I've been around the world, man, and you're the best. Then some girlies walked in. I thought, he's a test. Some people don't like magic. That's the way it is. But watch me close. I'm the best there is. Take one from the world. Give it a trick that does the trick. I think you got the map. Take one, two, three, and into this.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of one makes six. Everyone was chilling. They was having a time. The girlies wanted more, and so they moved in close. I don't want to be a bore, but this is how it goes. Take one to the front and put it to the back. Oh. Give it a flick that does the trick. I think you got the knack. Take one, two, three, and in two ticks. Are you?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or one, eight, six. Take the cash, and then he left the shot. Get the girlies and me, man. Not bad. How could I stop? Woo! The girlie said, Tim, how can you go on? Well, everybody knows I got a magic wand. Take one from the front and put it to the back. Give it a flick that does the trick. I think you got the knack. Take one, two, three, and into ticks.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and one makes six. Take one from the front and put it to the back. Number one. Give it a flick that does the trick. I think you got the knack. Take one, two, three, and into ticks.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Take one from the front and put it to the back. Oh, yeah, oh, yeah. Give it a... Take one, two. Wow, 没有了。 Take one from the front. I hate magic tricks. Oh, my God. Thank you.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and one makes six. Oh.玩过，但是有玩过这么大的扑克牌吗？没有，太大了。对，好，这辈子第一次洗这么大的扑克牌，麻烦。那是慈善便当了。飞哥肚子饿了。我还是很洗耶，我也搞坏了，我跟你讲，但是也是要钱。也不用那么认真吧。很难洗呀、啊。接着尝试的打开每一张给观众看，每一张都不一样，当然是正面，背面长得都一样。对呀。哦，有有有有。哦，都有哦，什么花样都有。OK， 好，新的哦，厉害。好，接下来呢，我要讲的是一个古老的纸牌魔术啊、哦，嗯，啊，从以前到现在呢，有一个现象是很多魔术师想要做，可是呢没有做到的，它叫做 any card any number。any card any number， 任何有标准。嗯，好，每一部车跟每一个牌照。any card， 就是它的发音。好，对对对，好，卡片。any card， 顾名思义呢，就是我有没有办法讲出任何一张扑克牌，然后我再征求任何一个数字。就会产生不可思议的现象。是，什么现象不晓得，对吧？哎，对啊。我现在要做这个魔术师不敢做的一个表演。哦。OK， 现在很简单，麻烦安妮姐姐。好。Any card。Any card。彩儿哪一张？安妮姐姐，你告诉我，你告诉我随便哪一张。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因为他一直讲你串通啊。OK， 放在这个位置。OK， 这一张。对，这张把它往前放。真的就是那张。Any card 十八。好，安妮姐姐呢？嗯，拿给全球华人都看一下。哦。只有华人是不是？只有我不能看。OK。华人注意。哦。很清楚。好。
放这、okay. 好，这个叫做 any car。OK。接着呢，我要征求一个数字。刚刚这边来宾有讲说，我有可能串通，对不对？对。我要避免掉这一个可能性。我拿出我的手机。OK， 很小一只哈、哦。我现在要拨的是一通电话，那这个电话呢，可能是全台湾任何一个地方。任何一个人，我完全无法掌握。那个电话号码不是我来拨，我拨就串通了嘛，对吧？对。我要先拨两个数字，零九。哦。啊，因为避免空号嘛，对不对？哦，对对对对。零九是大哥大的嘞。对。啊，彩儿姐姐。哎呦。对。不要打给小春哦。台湾有可能啊。台湾的手机号码呢有十码，对。扣掉零九还有八码。对对对对。我需要你再帮我扣四个号码。随便四个号，对四个号码，随意的。Any number， 对 any number。哎呦，哎，哦，越来越悬了。多少？接着呢，我要请飞哥。哎呦，飞哥，哎，那这样子我就相信了。重责大任哦。最后我四个号码，我都不用哦，征询自己按的。对，一到九哦，组织号不要按到。不能按十二，没啊，真神了！任何按键随意扣二，果然真有魔力影响脑波。达文西密码，立即分享。对，四个号码随意。Any number， 对 ，Any number。哦，哎，哦，越来越悬了。多少？接着呢，我要请飞哥。哎呦，飞哥，哎，那这样子我就相信了。重责大任哦。最后四个号码，我都不用。哦，征询的自己按的、啊。对，一到九哦，组织号不要按到，不能按十二，没有十二。十二，可以按一二，不能按十二。十二，好，随便按的，随便按的。飞哥是随便按的。现在我要拨出这一通电话，我先声明，有可能空号没人接。对对对 对。好，如果是空号，我们再拨一次啊。但这种几率呢，我尽量把它减少发生啊。拨号。在播了，播出去了，打过了，有通吗？有没有？有声音吗？有通了，有人接。好，我不要跟他讲话。我吧，我开扩音好不好？好好。好喂，喂，谁啊？哎，喂，喂，哎，先生你好，我们这边在录《综艺大哥大》的一个特别节目啊。对，我这边有1到52张号码牌。好好好，先生呢，帮我做一个简单的动作啊，1到52，请你选一个号码。那某个号码后面呢有大奖等着你拿，有大奖。奖品哦。如果你觉得说会有疑虑的话，我再打给另外一个人没有关系。1到52，对，你的权利。1到52。16。多少？16怎么样？六是不是？16。16。六还是16？16。咋了？实力很好，对啊。好，那等会有什么？我是要奖品。有没有中奖呢？等会幕后人员呢会再跟你做联络，好不好？好，对对。啊，谢谢你啊。这个对，综艺大哥大下一大哥大现场参观券。对，哎，对对对对 ，OK， 好，感谢你啊 ，OK， 谢谢。好，我们得到了一个数字16 ，Any number。我这边有部蓝色的扑克牌。恐怖哦！我不要打开牌盒。请爱玲姐姐，我需要打开吗？对。然后呢，一张一张牌，先把牌拿出来。好，接着一张一张把牌翻开，放在这个位置。翻开，对，然后数一。一。二。二。二。三，数到16。三。三。副牌拿出来，哇，好大、啊！让大家看一下，大家现在可以先看一下这副牌呢，所有的花色点数都有。
好，哦，还有鬼牌，这老花眼专用的吧？对。好的，那现在呢，请你任意的找地方喊停，这样子拿牌，你找地方喊停。停。这边。嗯。好，那你停的这一张呢，请你拿出去看一下，给所有的人看一下。到时候来看一下哈。哦，要闭眼睛哦。好好好，闭眼睛。哦，好了好了，好，请你在原来的地方放回来。那现在呢，我把这一副牌放回原来的牌盒里面。嗯，好，接下来呢，我想先请问一下在座的各位，哎，你们相不相信所谓的灵异现象？哦，半信半信半疑。其实呢，今天在这个摄影棚里面，哦，也有所谓的另外一个世界的存在。哎呦，你不要乱讲，不要乱讲，我是专家。其实，我有一位另外一个世界来的朋友，他已经在这个摄影棚里面。笑容可掬的许淑维竟然带来了一位灵界的朋友，今天他到底要表演什么与灵异有关的魔术？别走开，我们一起看究竟。其实呢，今天在这个摄影棚里面，也有所谓的另外一个世界的存在。哎呦，你干嘛这样？不要乱讲，我想大家很怕。其实，我有一位另外一个世界来的朋友。他已经在这个摄影棚里面。不要怕，不要怕，各位不用怕。为什么掉下？这个呢，只是我的朋友，他恶作剧 say hello 的一个方式。大家不用怕，我这个朋友他其实非常的和善，但是等一下我在表演的时候，麻烦各位一定要安静，因为我的朋友其实也是很容易被激怒的。不用怕，这也是个打招呼的方式吗？哎，可以那个换人吗？换人。不用怕，不用怕。你要确定。对啊，你是人吗？因为我的朋友呢，第一次来到这个摄影棚，这只是他比较热情的打招呼的方式而已，大家不用怕。好的，那现在我要请各位专心。请各位专心的想着他刚才抽到的那张牌，大家吓到都忘记了啦。卓文先生小姐，麻烦你看着我，我现在要请我的朋友进入到你的脑袋，可以不要让他进来吗？去感应出你所选到的那张牌，然后告诉我，请你注意看着我的眼睛。我以为我已经很会放电了，没想到今天居然踢到铁板了。啊！被电到，被电到，泡妞，泡妞。现在呢，我刚才已经感应到他的牌是什么了。现在大家请安静，不可思议的事情准备要发生了，大家看指示。观众，梅花五，哎，是不是啊？是梅花五吗？不对吧？不是梅花五，错了。你的朋友出卖你，不是梅花五吗？不是，太逊了。我的朋友跟我说，他已经有点不高兴了。哎呦，这边因为你居然敢耍了他，我没有。好，没有关系，没有关系。现在大家再看仔细，请各位一样。认真的想着那一张牌，好吗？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请你也帮忙一起想，认真的想着那张牌，大家看仔细。